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厨房美食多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您的鼓励是我进步的最大动力。自从全面放开之后，发烧过后频繁的咳嗽，每次都咳嗽半天，伴随着浓痰，这是身体中的免疫系统正在清扫战场。隔壁家老奶奶推荐一个止咳化痰的方法，我试着用了几天，很快就明显好转了。咳嗽痰多、喉咙痛，多喝一些营养汤或者粥，对身体非常有好处。尽量少吃油腻、不易消化的食物，坚硬食物吞咽时候会增加疼痛感。多给孩子喝一些营养易消化的汤水。止咳化痰超快，专家建议少吃药，多吃营养滋补食材，用食疗的方法达到止咳化痰的目的。一起跟着视频来看看这个方法吧。首先，我们准备一个梨。梨是一种常见的水果，香气浓郁，汁多渣少。常吃梨有以下这些好处：一、润肺清燥，止咳化痰，养血生肌。梨汁味甘酸而平，有润肺清燥、止咳化痰、养血生肌的作用，因此对喉干燥、痒痛、咽哑、痰稠等均有疗效。二、促进胃肠蠕动，梨汁饭膳食纤维，是最好的肠胃清洁工。饭馆里的饭菜大多以味取胜，食物多油腻或辛辣，吃后容易诱发便秘，而饭后喝杯梨汁能够促进胃肠蠕动，使囤积在体内的有害物质大量排出，避免便秘。三、保护肝脏，适合饮酒的人。梨含有较多糖类和多种维生素，对肝脏有一定的保护作用，特别适合饮酒人士。四、低血压，养阴清热。梨具有降低血压、养阴清热的功效，患高血压、心脏病、肝炎、肝硬化的病人，经常喝些梨汁大有益处。五、有助肾脏排泄。梨有助于肾脏排泄尿酸和预防痛风、风湿病和关节炎。六、促进食欲，助消化。梨能促进食欲，帮助消化，并有利尿通便和解热作用，可用于高热时补充水分和营养。七、养阴润燥，消风。梨具有润燥消风的功效，在气候干燥时，人们常感到皮肤瘙痒、口鼻干燥，有时干咳、少痰。每天喝1-2杯梨汁可缓解干燥。八、缓解咽喉刺激。吸烟的人在喝梨汁，可以减轻香烟中有害物质对咽喉、呼吸道的刺激。梨清洗干净之后，切成片放在一旁备用。再准备20个绿豆。绿豆是我国人民的传统豆类食物，营养丰富，用途较多。李时珍称其为菜中佳品。绿豆中的多糖成分能增加血清脂蛋白酶的活性，使脂蛋白中甘油三酯水解达到降血脂的疗效，从而可以防治冠心病、心绞痛。绿豆中的某些成分直接有抑菌作用，可以增强机体免疫功能。经常在有毒环境下工作或接触有毒物质的人，应经常食用绿豆来解毒保健，在降火的同时还能润燥，能够起到滋养脾胃的作用。经常食用绿豆可以补充营养，增强体力。绿豆中有抑菌的成分，绿豆叶的提取液对葡萄球菌有抑制作用。接着准备10个百合。百合不仅是一种能用来观赏的花，同时也是一味很好的中药材，也是一种十分常见的食材。百合的功效和作用有很多。百合可以养阴润肺，百合主入肺心，常用于清肺、润燥、止咳、清心、安神、定惊。肺燥、咳嗽、烦心不安，可以镇咳、祛痰。百合花有润肺、镇咳、祛痰的功能，能够治疗肺阴虚的烦躁、咳嗽、肺虚、久咳、痰中带血。百合洁白细腻，新鲜产品富含维生素，有利于皮肤细胞的新陈代谢。常吃百合具有一定的美容作用。百合有多种营养物质，
如矿物质、维生素等。这些物质能促进机体营养代谢，使机体抗疲劳、耐缺氧能力增强，同时能清除体内的有害物质，延缓衰老。百合还有百合干，有镇静和催眠的作用。每晚睡前服用百合汤，有明显改善睡眠作用，可提高睡眠质量，对失眠多梦有着不错的疗效。接着准备10克莲子，莲子性平，味甘微涩，食用药用价值都很高。莲子能够清热降火，特别是对心火旺盛的人来说，吃一点莲子能够有效地降心火，清心安神。另外，对于因为上火所引起的口舌生疮，也有很好的调理作用。莲子中含有很多维生素和微量元素，具有很好的调节情感、放松情绪的作用。经常吃莲子能够有效的镇静安神，促进入睡，提高睡眠质量。莲子中含有大量微量元素，特别是钾元素相对较多。钾离子能够有效的维持心脏的功能，参与体内的新陈代谢，降低中老年人中风的风险，并且还能扩张外周血管，有效的帮助降低血压。我们将莲子、百合、绿豆倒入大碗中，加入清水将它们清洗干净，洗去表面的灰尘、杂质。清洗干净之后，再倒入清水将它们浸泡半个小时。时间到之后，把泡好的食材倒入锅中，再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开大火煮开，再转小火煮半个小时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您的每个留言和每个点赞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吧，请在底下留言加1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半个小时之后，再把梨放进去，继续煮上15分钟。时间到之后，锅里面的食材已经煮得软烂了，我们再放入几颗枸杞，搅拌均匀就可以出锅了。大家也可以根据自己的口味放入一点冰糖或者是蜂蜜，这样一道润肺止咳汤就做好了。里面的食材我们可以一起吃掉。这道汤对于肺燥所导致的咳嗽、咳痰的人，适当喝绿豆和梨一起煮的水，有很好的润肺止咳的作用。对于小便不利、水肿的人也是可以适当喝的，对身体的好处很多。如果你也喜欢的话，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各位哥哥姐姐动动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吧。点击我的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。我是多多，我们下个视频见啦。